你猛然惊醒，发现自己被限制了行动。你忘了今天是何时，也忘了为何会来到这个陌生的房间。环顾四周，你找寻着线索，忽然在一个隐蔽的地方发现了一把钥匙，恰好可以用来打开困住你的锁。于是你的逃脱之旅就此展开。大家好，我是博宇，欢迎你来空中夜谈。你有玩过密室逃脱吗？开头的小故事就是密室逃脱的经典开场。所谓密室逃脱呢，就是主角从密室中逃出升天的故事。啊？什么？你说刚影片里面限制行动的口罩一扯就掉，那不是重点，重点是什么？重点是什么月要到了？鬼月要到了。说到鬼月，我就要推荐给你们一款微惊悚主题的解谜游戏，这是结合桌游跟密室逃脱的行动解谜游戏《红花密室包》。小弟非常荣幸受到厂商的邀请来跟各位推荐这一套游戏啊。而我们的厂商就是在解谜游戏深耕九年的玩笑实验室。想当初问他们开的公司叫什么名字的这个开什么？玩笑，这个烂梗到明年也要十周年了，真是时光飞逝啊。那我们就说回这一款游戏，这是一个一到四人的游戏，游戏过程建议是一次玩到底。我跟我朋友总共四个人花了3小时54分通关。那我们的通关时间是不包含一开始的教学的，所以你要一个人单攻的话，所要花的时间就更多了。那我个人的建议呢，如果你们是四个人要玩的话，最好空出4个小时左右的完整时段。如果是一个人要玩的话，建议空出5个小时左右的完整时段。因为你一个人玩的话，卡关的机会是相对比较高。如果你们有玩过密室逃脱就知道。那如果你坚持不用提示的话呢，超过4个小时都是非常有可能的。想当初在开始游戏，我还信誓旦旦的跟朋友说提示是下等人在用的东西，结果在卡关1小时之后还是不得已用了提示了。那现在是疫情时代嘛，现在这套游戏就是因应疫情而诞生的。所以如果你们两个人都有买红花密室包，那你们就可以在分隔两地的情况下共同登入同一场游戏，共用进度。那这时候你们只要选择你们习惯的语音软体进行沟通就可以了。那如何购买红花密室包呢？在这部影片的描述栏下面有我的专属优惠连结。那我这边附注说明一下，这个优惠连结里面厂商的人气技术系坏掉了，我跟我朋友点了好几次，它都显示是零，所以这个你们忽略就好。如果你们看过描述栏的介绍，对这个游戏还是有任何问题的话，都可以打玩笑的电话02-2659-8383 2659-8383，或是在玩笑的官网用 LINE 或 email 联络他们都可以。那这个优惠连结是没有时间限制的，不过红花的线上系统预计在2022年的年底结束，也就是今年年底就会结束了。如果有延长的话，会在官网通知大家，所以建议大家11月以前赶快购买游玩。那所以这边就要跟大家说明一下，这个游戏是有时间限制，就是你在今年以内要把它购买游玩，然后是一次性的游戏，在这边做个提醒。那目前玩笑有提供到店自取跟宅配两种运送方式，如果你们有要超取的话，那就要联络客服。在游戏的进行中会需要一台手机或平板来登入游戏系统，如果用电脑的话版位会跑掉，所以请你们准备一支通关用的手机。那我这边也是简单说明一下游戏的内容，我们玩家呢是共同扮演这个游戏的主角。那这个主角呢跟这部影片开头的这个帅哥一样，遇到了很多难题，所以我们就要利用这个游戏的线索来解开这个关于轮回的故事。那在影片的最后呢，我这个小频道终于突破100订阅大关了，所以这部影片的留言区同时也是我的100订阅 QA 募集的地方啦。我就募集到这个7月17号，那也别忘了帮我按赞订阅还有分享这部影片给你喜欢密室逃脱或桌游或是喜欢惊悚主题的朋友，感谢大家啦，大家拜拜。Thank you.